哎，你好，采访一下。干嘛呀？哦，我们是做采访的，想问一下您在杭州月租多少钱5000，可以去你那里参观一下吗？现在吗？来，欢迎，这就是我家啦。哇，哎，你家很多吧？呢，这不就是女生快乐屋吗？哎，怎么会想到装成这样子啊？想做一个就是成人游乐场，想保持这里很童真的一面。这个是你的客厅啦。你这自己是干嘛的？这个是？这个是栏杆，能拦住谁啊？还有个红绿灯。这个减速带也是真实的，但是我就买了一小节。为生活减速嘛，回到家就要放一下。哎，可以。可以啊。哇，你这里好可爱啊，这些公仔，你看。哇，还有一个小黄人，这个是环球影城那个正版。对，这是我买洗衣机送的，超可爱。你是一个 Hello Kitty 迷了哈？也不是，我当时买个头套，想着就是套着头来拍照。它这个草坪是一个反真的草坪，铺在上面，假装坐在草坪外面。那个扇子我也好喜欢。这什么意思？我给他翻译一下。普通话是什么意思？普通话的意思就是非常的热，热到很嗨。你看了表情。这些都是一些乱七八糟的收集的一些东西。这是麦当劳的风水面相图。你看风水就觉得很古怪呀。看一下我是什么？这里有一颗叫德才。这个是一个书包，超大的书包。你背这个书包出门，就是去旅游就不用开酒店，直接住在书包里面。我不知道你脑袋里是在想什么，你怎么这么好玩，这么搞笑？我的包都挺有意思，包括说这个狗也是一个包，它是可以溜的。你拿了一个皮包来溜。不好意思，不能踩上你的地上。所以你平时出门是这样子的。对。然后去搭火车、搭飞机。Oh my god！ 然后还有再看拖鞋，这个拖鞋很好看，跟了我10年了。这条也踩了10年。短裤、大 T 加拖鞋，纯正的老广形象。这个铁门也是不是假的？就是一个类似泡沫板的那种东西，然后我就立在这里。为什么把个门在这里啊？隔断一下嘛。见这么多家，从来没有想到有一个人会这样子来，是吗？当隔断。那只猫也跟了我有10来年了，给它买了一个床给它睡。它跟着你10来年，它也不会翻身。你这个很神奇耶。是我打印的一个 QQ 秀，就是做一个全身镜，加了一片镜子。看到它就想到人家找你。对，都是回忆，都是青春呀。哎，我发现他们家的东西很有意思，这一个全身镜可以变得这么可爱啊，这个是真的。然后这是一个架子，挂在上面，假装让他以为自己还没死，这样就没那么快变黑，就是这么一个理念。哦，这可以吃吗？可以，这是提子，这样拿着吃。其实一定要这样吃是吧？你不觉得这个蚂蚁好搞笑吗？但这里看出去风景就很好啊，一线江景。那最近杭州老是下雨耶，那你家又没有阳台，然后晾衣服是不是很不方便？对，就是那个换洗速度根本就赶不上这个天气变化。但我最近选了一个洗烘一体的 TCL 的超低筒洗衣机，它的洗净比有1.3亿耶。对，就是平时像我画颜料啊，或者说一些果汁油剂撒到衣服上，它都可以搞定。它可以根据一些衣物的一个材质去选择不同的温度，更加酷衣。那除菌除螨都很高效，我很多衣服其实都放一起洗的，平时真的帮我省了很多心，让我有更多的一个时间享受自己的一个生活。哇，你家厨房真的很迷你耶。对，就是像那种动画片里面的。这个水盆粉色粉嫩嫩的，连个砧板都是爱心的。就很多网友他以为这个空间都是不能用的，但其实这些所有都是真实的刀，真实的这个板。这个什么东西？那个洗碗布。洗碗布为什么要打碟？因为它就这样搓嘛，就是像打碟一样的一个姿势嘛。是这样。感觉像小时候过家家一样。是的。但你看一下我的洗手间，洗手间好可爱，感觉进了幼稚园一样。然后这个马桶还是蓝色的，这是一个灯。我以为是冲水，是这样。这个牙齿我也很喜欢，这是一个牙齿法箍，这是由144个人的牙齿做成的真人牙齿。有没有你的？有。还有你的？没有，其实我是开玩笑，它不是真牙。啊，吓我一跳！这是一个迷你洗手盆，很多网友觉得它像尿兜，它真的很像尿兜啊。对，就是有点那个造型像。这是我很喜欢的牙膏套，就是这个牙膏。哦，你看到没有？要么从屁股挤出来，要么从嘴巴吐出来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好好看！
这是那个 TCL 有的大眼门盲盒洗衣机，我第一眼就被它颜值给吸引了。那平时我是主要用来单独清洗一下我的一些贴身衣物。哦，我是真的很讨厌手搓那些内衣内裤，但我又不敢放在洗衣机跟其他衣服一起洗。这个不用担心它有95度高温蒸煮和那个60度的除菌洗功能，而且也不占空间，真的解放了我的双手。就是不管是家务呢还是其他事情呢，我都希望简单化，就不希望被任何事情束缚住。其实自从有了 TCL 洗衣机，真的帮了我大忙。我第一次来到他们家，觉得去到一个房子真的很开心，因为你这个家真的会给人家带来快乐。我前面一个退掉的房子，它就是黑色调，我也会很烦恼，我会想着这个事情。但是回到这里来，我就觉得好像回到自己很真的一面，然后就可以卸下自己的面具。适合自己的装修很重要，对，有一半的时间是在工作生活，是你回到家就应该自己最舒服的状态。好羡慕，要不你搬出去租给我2个月吧。